台东县教育处配合教育部推动的国民中小学营造空间美学及发展特色学校实施计划，十一号上午在丰联国小举办工作坊，透过系统性的课程，引导各校的教师结合学校、社区文化、景物、产物等，延伸发展出特色课程，要实现多元创新教学形态。多元创新的教学形态是发展特色学校的一大重点。为了协助各校发展特色课程，台东县教育处十一号上午举办公立中小学发展特色学校工作坊，引导教师连结地方的文化、景物、产物，结合固定课程发展出校定或是延伸成特色课程。台东特色学校的部分，其实这将近十年来，台东的有一些学校也陆陆续续参与了这样子的活动。那在整个变革里面，也因应108课纲的改变，所以我们今年在整个台东县在配合办理教育部特色学校的这个研习里面，以工作坊的形式来呈现，可以让学校可以更加的理解，去寻溯自己学校的愿景或图像，然后去盘点自己学校有哪一些的在地的人文、自然景观或者文化，然后把这些形成是所谓的从弹性课程变成慢慢转型成自己的校定课程。卑南乡太平国小以当地农特产世家，结合自然科学、语文等各领域学科，点亮特色课程，也建立创新教学的系统。我们刚好就有这个以世家为主题，然后用我是赢家的这样的一个概念，结合在地化，也结合国际化，也结合这个未来的科技资讯这样的一个构想概念，然后来发想我们107年度的这个特色学校，就包括那个世家的生态学习步道，还有世家的种类的学习步道。那教育部国民中小学营造空间美学与发展特色学校实施计划，鼓励学校以学生为主体，聚焦学生学习，从生活经验出发，适度融入校园议题、社区特性、家长期望、未来规划等，发展出各校的特色课程，以落实多元创新的教学形态。记者肖佳慧，台东市报道。